反西反党，老邓开讲，各位灯友好，见了你们格外亲。今天呢，美国总统川普正式就任，举行了一个盛大的就职仪式。我看电视转播，几乎是从头看到尾，共享盛举吧。感觉这次川普总统的就职仪式非常隆重，也给我有一个感觉。那么第一次川普当总统的时候，还有点生涩那个时候他由商人到总统，还没有完成由一个企业家到政治家的那种转化。这次川普老爷子完全是一个大政治家，以一个很成熟的政治家的形象出现在人们的面前的的确确是总统了我曾经讲过一个例子，当年俄罗斯总统叶利钦辞职，叶利钦呢要把总统的权力移交给普京。那么普京呢一开始还推辞，普京当时是总理嘛，普京推辞多次，说他领导不了俄罗斯，还得叶利钦掌舵。那么后来看见叶利钦是诚心诚意的要把总统的职务让给他。等到交接的那一天1999年12月31号，普京走进叶利钦的办公室两个人办交接叶利钦回忆那么走进来的普京已经是普京总统了。普京那个架势，那就完全是总统的架势。所以说，这个人到了那个位置自然而然的就有那个架势这次川老爷子第二次当选总统，是完全的一个老练的政治家的形象我觉得这是川普也成熟了78岁成熟了完全是一个成熟的政治家的形象出现在人们的面前。他的演讲也非常好。不光是让美国再次伟大要让美国进入黄金时代。一些前总统都有出席什么克林顿小布什奥巴马都有出席，只是奥巴马夫人没来其他人都到场了，也都算给老川面子。这是一个皆大欢喜的盛会。接下来川普会有一些动作包括封锁边境驱逐非法移民给几个国家加关税。首先就是加拿大、墨西哥和中国这3个国家，川普瞧着来气，很可能很快就会给这3个国家加征关税。中国派出了国家副主席韩正来参加这次就职盛典，韩正也见到了美国副总统万斯，也没听说这2个人谈出什么东西来可能就是礼貌性的见面。台湾派出了立法院长韩国瑜，这也是2个中国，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政府代表都到场庆祝川普登基。川普上台跟一般人预想的有点相反，也跟他一直表示的有点相反。似乎中美关系没有变差，甚至有变好的趋势因为川普声称他在就任100天之内他会去中国访问，也不知最后能否成行吧，放这个风。还有呢，关于 TikTok 事情川普呢也倾向于要解禁 TikTok 只要是美国占1半的股份就行那么这也是对中共示好吧。还有川普呢跟习近平也有通话，好像不止一次，中美关系反而有热络的趋向。那么就此今天我也跟一个老朋友有交谈我也提问川普放这样的风，有意跟中共改善关系到底意欲何为这位老朋友呢有他的见解，他觉得呢美国还是在拉拢中共制衡俄罗斯原来大家考虑川普上来会拉拢俄罗斯制衡中共，现在看川普不按常理出牌有可能川普太想结束俄乌战争了反而不想拉俄罗斯，要把中共拉过来断绝俄罗斯的后援，让俄罗斯尽快停止俄乌战争。这也可能是川普的一个考量吧。川普上台没有对俄罗斯展示什么友好，而且川普政府的几位要员在参议院听证的时候都说要继续制裁俄罗斯，反而是延续了拜登政府的路线到底是美俄关系、美中关系如何发展，很快就会看出端倪我估计半个月到1个月吧，能怎么发展我们就能看得出来。现在不是说中国、俄罗斯或者世界人民怎么看川普我们最主要看美国人民怎么看川普。我也看到了一些报章的报道，也看到了一些民调，美国选民美国老百姓怎么看待川普上台和对川普寄予一些什么希望。
美国老百姓对外交啊，一般的都不太感兴趣啊，最主要是感兴趣的美国领导人怎么搞内政，怎么搞经济。美国的老百姓呢，对川普关闭边境啊、驱逐非法移民都是支持的啊，我看那个支持比率高达70%多啊。还有呢，美国老百姓也支持川普政府实行高关税。在美国生产买美国货啊，这个老百姓都是支持的啊。外国商品要征收高额关税啊，这个老百姓也是支持的。至于外交方面，川普说了一些好像很荒唐的话，比如要吞并加拿大，把加拿大改成美国的第51个州啊，比如说要吞并格陵兰岛，比如说要拿回什么巴拿马运河啊，美国老百姓好像是不太支持。我看也有高达6-7成的老百姓都不支持什么吞并加拿大，什么拿回什么巴拿马运河看来啊，川普政府最终也会受民意的牵制啊，这也是川普大嘴巴吧有他的一些技术考量有他的一些办法要提高要价漫天要价吧，最后看这几个国家怎么还价。也不一定我们要太在意川普声称什么要夺回什么巴拿马运河要占领什么格陵兰岛还有呢，最近这几天川普家族发币这个蔚然成风川普发了一个川普币紧接着呢，他太太梅拉尼亚也发了一个他的币好像今天女儿儿子也发币了好像是我还没有核实有朋友跟我说女儿儿子也发币了。这个发币的行为好像是给一般的华人朋友一个很不好的观感好像吃相太难看，借着还没有登基当总统的时候使劲的发币就所说的割韭菜捞钱吧是不是这一家吃相太难看了，这个太奔着钱去了就这个问题我跟今天通话的老朋友我们也进行了讨论是不是川普这样做吃相太难看，太注重个人的经济利益我的这位老朋友他给我一个很好的解答，他这个解答呢是什么呢？是个人利益完全可以追求的没有道理否认个人利益川普也好，他太太也好，儿子女儿也好包括我们普通老百姓也好我们追求个人利益无可厚非，关键看怎么去追求那川普公开募捐还做呢他选总统的时候公开向社会募捐大家都可以捐钱川普发币有什么不可以的呢你想买你就买吧，你不想上当你就不买吧这都是自愿的你作为一个纪念作为一个什么投资是一个自愿行为你捐款也是嘛，随便你捐，你想捐就捐，不想捐就不捐嘛买币也是这样的川普即使是他有个人的经济利益追求他也是光明正大的我就发币了你愿买就买，你不愿买拉倒反而比那些遮遮掩掩偷着发财偷着捞钱的那些人可能更光明正大一些你像前众院议长佩洛西跟她丈夫什么那个股市里做了很多事情老太太这些年从股市上赚了很多钱那成股神一样了没有内幕消息她可能赚那么多吧利用职务之便发这种财比川普发币我觉得在道义上更不堪还有中共的那些所说的领袖们那些高官们口口声声为了共产主义为了人民服务什么什么的但是他们背后通过家族通过家人大发横财贪污受贿，那不更不堪吗？还不如川普发币呢。所以说我这个老朋友他就讲不怕追求个人利益个人经济利益，只要你光明正大的搞就没有事情有什么不可以？谁都可以发我们也可以发币，那有什么不可以的那就是这样理解就行了。还有呢，也有人说川普用个人发币是在做一种货币数字化的尝试，亲身尝试，是不是以后对于美国金融也好美国经济也好他会有新的探索这都有可能自己先发币以后是不是美元也变成电子货币化，或者是国家发行一个什么电子货币他在这里做一番测试，这个我们也都可以这样去理解吧。实际上川普在第一任总统任期的时候他在经济利益上已经受了很大损失了，总统工资都不要一年几十万美金他一分不领了，那么家族生意受到一些影响，接下来的4年呢估计家族生意也一般般也就那样，通过发币有所弥补我们就谅解了就完了。
那么接下来的中美关系，或者接下来4年的中美关系啊，要如何走？今天我跟这个老朋友也做了一些探讨。如果是川普还是坚持经济优先，或者说利益优先吧，啊，中共呢为了不跟美国发生正面冲突啊，有可能要满足川普的要价，比如说贸易平衡问题啊，那就多买美国产品吧，买大豆啊，什么买美国的产品，多买啊，买飞机啊，什么买波音的飞机。有可能会对美国做出一些利益上的让步，还有呢，两国关系啊，好不到哪儿去，坏不到哪儿去，这也有可能。尽管川普身边他这些内阁阁员都是反华派，那么有川普掌舵呢，中美关系也不会太坏啊，尤其是在俄乌问题上啊，川普还有求于中共，有求于习近平，中美关系可能是没有太大的风浪，这也有可能。那么今天这个老朋友啊，他也跟我说有一个唯一的好处，就是说中美关系稍微平稳，中共呢就没法煽动什么民族主义，没法煽动反美，这对于中共也未见得是好事啊，没法把政治经济上的失败归咎于美国，而且川普一定会在贸易问题上给中共施压嘛，就是影响中国的外贸出口。这对中国经济来说呀，也是雪上加霜。那么还有呢，今天我们也讨论到我们所说的这些反共人士吧，我们这些仇恨共产党的、企图推翻共产党的这些人，或者说狭义一点说，我们这些民运人士，我们也不要把希望都寄托在美国人身上，争取本国的民主还要靠我们本国人民的努力。有一个美国人就说嘛，他说现在我们美国人肩负的道义负担太重。伊朗人呢，寄希望于美国政府，希望美国政府推翻伊朗的神权政府，甚至有土耳其人希望美国政府推翻土耳其政府。俄罗斯就不用说了俄罗斯的民运人士也希望美国政府推翻俄罗斯的普京政府中国的民运人士希望美国政府推翻中共政府越南也是，北韩也是，反正这些独裁国家的人民都对美国政府寄予希望。但是最后差不多都要失望因为什么呢？美国政府他只追求他本国人民的利益，美国的国家利益。至于你这些国家是不是民主，是不是独裁，实际上说跟美国人民的关系也不是很大。美国也曾经做过一些尝试，比如说在越南参与越南战争比如说在朝鲜参与朝鲜战争，比如说在阿富汗，比如说在伊拉克。美国失败时候多成功的时候少。一个国家的人民不争气，那么美国人再出手再帮忙最后也没有用。像阿富汗似的美国出兵出钱打了那么多年，阿富汗人民最终的选择还是塔利班。那美国出兵花钱死那么多人有什么用呢？所以还是本国人民争气，本国人民觉醒更重要。说完美国和川普，还得说中共内斗我还是愿意说中共内斗。昨天呢，中共中央政治局召开会议，这次会议是审议了政治局常委会听取全国人大常委会、国务院、全国政协、最高人民法院、最高检党组工作汇报和中央书记处工作报告的综合情况报告审议了报告的报告还审议通过了关于全面推动黄河流域生态保护和高质量发展的意见。这次政治局会议就是上一次政治局常委会议听取几个部门汇报的一个总结。那么这次的总结我们能看到呢，习近平对中央书记处还是不满其中提到中央书记处要立足自身职责，增强政治能力抓好重点工作落实，从严加强自身建设，高质量完成党中央交办的各项任务。那么习近平要求中央书记处立足自身职责，增强政治能力抓好重点工作落实。那显然就是中央书记处还没有立足自身职责政治能力也没有增强，重点工作落实呢抓得不好，所以现在呢有要求让他们要增强能力抓好落实立足职责。习近平现在正在云南昆明视察，已经有些视频在网上流传出来了。习近平视察云南应该跟缅甸有关系，缅甸电诈园区的存在对中共已经形成了巨大的压力。习近平亲自赶往中缅边境调研一定与此有关。
我们但愿吧，但愿习近平给弄到电站园去啊，让他亲自体验一下。中共中央军委1月17号在京举行慰问驻京部队老干部迎新春文艺演出，习近平率军委委员张又侠、何卫东、刘振立、张生民一同出席。相比较于去年呢，少了夜已落马的苗华一人。对于习近平的最新亮相，在中共官媒和军报的报道，再一次出现了耐人寻味的信息。有分析指出，尤其是在央视的报道中，习近平少了以往的特写镜头待遇，而且笑意呢不达眼底。反之，张又侠的表现却是放松自如，凸显出张又侠的地位不一般。谁在掌握军权呢？似乎已无需多言。在军媒和新华社的报道中，在报道军队老同志的表态时，尽管都提到了习思想、强军思想、2个确立、2个维护等以往的效忠之语，但少了4个意识和4个自信，少了2个4啊，就是说政治意识、大局意识、核心意识、看齐意识啊，没有那么重要了。是否意味着习的地位在下降？至于不提4个自信，大概是在内外交困之下，中共自己也不好意思提了啊，因为实在没有自信的资本。除了少了4啊，报道中一个微小的细节也透露出端倪。报道中有诸如这样的表述：演出呈现火热强军实践，贯穿铁心向党、聚力攻坚的内涵意蕴，混声合唱，深情表达广大官兵全面贯彻新时代政治建军方略，坚定不移听党话、跟党走的共同心声。那么报道在此啊不提习核心，只表达对中共的效忠。而在1年前的慰问演出报道中啊，却是这样写的，是怎么写的呢？是写到演出通过生动反映新时代强军事业伟大成就，充分展现全军官兵忠诚维护核心、奋进强军一流的精神面貌。那么效忠的对象啊是习核心啊，这句话是效忠习核心的。这种变化传递的信息啊非常明显。这与1月14号、15号的中共新华社、军报、央视纪念遵义会议召开90周年为由头刊登的3篇文章一脉相承，都在对外昭示此时的中共中央正在用集中统一领导取代了习一尊。再看央视的报道，可以说对于习一尊地位的无存表达的更为直接。与此同时，张又侠的地位凸显不一般。具体体现在一是习近平与张又侠入场以及老干部握手的镜头。张虽然在习近平的身后，但习张几乎同时出现在镜头前。习几乎呢没有特写，而且张的画面并不小。而在2024年1月的视频中，习近平的特写画面好几秒，即便与身后的张又侠同框也可以看出张的谦让。二是习近平虽满面笑意，但可以看出他笑得十分勉强。而张又侠与24年在镜头前的拘谨小心相比这次呢，张又侠非常放松，笑得也更自然、更开心、更强势。这是什么原因呢？在演出期间，央视呢也没有给习近平任何特写镜头，而是将一个镜头给了所有在座的卸任的军方高层。而在24年演出期间央视给了习近平多次特写，之后呢才将镜头扫向张又侠、何卫东等其他军方将领。习的地位变化在此最为明显。演出结束以后，央视给了习近平一个拍手的镜头，镜头中习近平毫无笑意看上去疲惫不堪。对于习近平军中实权旁落的传闻，还有一件事似乎也可以佐证。近日，中共中央军委委员、军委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刘振立罕见地出访马来西亚和印度尼西亚。作为肩负军中重要外交职责的国防部长董军，其出访活动由刘振立代替，显得异常罕见。分析人士认为，此举或显示中共军中一些实权已经转移至军委副主席张又侠派系，一些权力呢已不再掌握在习近平手中。中共军方的外事活动通常由国防部长主导，总参谋长出访的情况极为罕见。刘振立此次出访马来西亚和印尼的安排非常突兀。此前呢，已落马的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前参谋长方文辉曾于2016年访问马来西亚，但当时的目的是为中马联合军演开幕，属于具体事务。
而刘振立此行则更多聚焦于在两国防务问题上达成协议。这一职责本应由国防部长董军负责。要知道，刘振立在军中属于军委第一副主席张又侠的派系，董军呢，则是已被停职调查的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的派系。刘振立此次出访传递的信号是，涉及与外国军队和政府间的军事合作实质性任务已由张又侠派系的人马承担，部分权力已不在习近平的手中。在董军去年11月卷入涉贪调查传闻以后，公开露面的次数仅只有2次。然而，中共官媒对这2次活动的报道中，均未展示任何董军会见现场的照片或视频。董军是否已出事不再重要，因为作为国防部长，他未能进入中央军委，显示其在中共军队中的职务不过是空头职位。如果董军出事，显然是因为卷入苗华案。此外，董军与彭丽媛为山东老乡，若他真遭调查，或许会释放出更为敏感的政治信号，即彭丽媛在军中的影响力可能也遭遇削弱。董军与苗华之间存在牵连，虽然此前曾有董军出事的传闻，但中共辟谣称其不实，这可能表明中共为了所谓的大局稳定，决定让董军继续留任。关于刘振立代替董军出访的情况，单凭此举尚无法确认董军是否已经出事，目前还未获得董军已经出事的具体消息。董军在军中地位不高，担任的仅是一个国防部长的虚职，缺乏实质性的发言权，因此董军是否出事对中共军方并不会产生重大影响。那么还有呢，在过去半年多的时间里，各战区各军种在学习三中全会和中央军委政治工作会议精神时的表态都与以往有明显的不同。习近平思想以及2个确立等多次被忽略，习主席或不被提及，或只是被轻描淡写。虽然中共军方高层为了掩盖这样的变化，一度在某些报道军委的资讯上加上了习近平思想等等，但值得注意的是，各战区各军种的表态却基本没有变化。这是因为淡化习的命令既然已经发出，就不会轻易改变，否则军队就会乱套了。显然，在中共高层公布中南海的变动前，军方各战区各军种的表态仍在持续。1月17号，军报军委又刊发江苏省军区深入学习贯彻中央军委政治工作会议精神。通篇报道依旧不见一次习主席，而是3次提到中央军委政治工作会议。如此对待习近平策划推动召开并讲话的会议，却在学习时呢只提会议，不提一句习主席，传递的资讯还不明显吗？此次表态的是江苏省军区，也很不寻常。江苏省军区是中共中央军委国防动员部管理的一个省军区，为正军级单位，其管辖范围为江苏省，其同时受到中央军委国防动员部和江苏省委省政府的双重领导。在中共军改以后，省军区系统不再管理作战部队，主要职能转向行政工作和服务工作，因此文职人员增多。目前，江苏省军区司令叶民胜曾经担任空军指挥官。19年12月，由空军大校军衔晋升为空军少将。他并非习近平的嫡系人马，如此表态，只能说他在遵循来自军委的指示。比较奇怪的是，这样不提习主席的表态，是否得到了江苏省委书记信长星的认可，或者说不需要信长星的同意？因为江苏省军区同时还要接受江苏省委省政府的双重领导。信长星呢是省军区党委第一书记。江苏省委书记信长星曾长期在劳动和社会保障部任职，后来担任过安徽省委副书记，转任青海省委副书记，后来升任青海省委省长、省委书记。23年转任江苏省委书记。其任职期间与前总理温家宝、李克强多有交集他也不是习近平所信任之人。不过，浸染在中共官场上的官员，不管内心如何想，在表面上都会做足功夫，对习近平表达忠心。如去年12月23号，中共江苏省第14届委员会第8次会议在南京举行，信长星做了讲话，提到了2个确立、2个维护。
但这基本上都是各级官员表中的标配，也不代表信长兴内心所想就是如此。再看去年1月23号，信长兴在江苏官网发表的署名文章，坚持和加强党的全面领导，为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提供坚强保证。他强调要按照决定要求，坚定维护党中央权威和集体领导。那么在这次江苏省军区的表态中，信长兴是否表示了认可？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记住，民意就是真相，民心就是力量。